我是观光列车长的110。那个11月18号4号星站，也稍感到是2:40。所拍摄的是8776次哦，然后收连八兆金哦，延续开往苏澳新的。NU3300收量变成了 B 站豆腐啊，哦，在苏澳新站停靠。然后这是我的 P 蛋豆腐，在苏澳新站停靠。然后今天跑8776，然后到一个 C 跑头城，然后 D 回来苏澳新，之后再回去变877次。好，若下面干嘛咱们多多对我们大家网面。感谢各位支持，真是超级感动，谢谢各位，再见，也超感动，谢谢各位，再见喽。